大家好，我们是花式人商学院。那第二单元呢，我们就要来教大家如何使用右侧的资讯工具，还有商品如何去做一个导入的一个详细介绍。好，大家可以看到右边呢，是我们的商品代码。大家可以看到比特币对上 USDT， 也就是泰达稳定币。你可以看到它的最新价格、涨跌趴数那现在都是实盘不停的在动。那左边呢，大家可以看到一个红色的一个标签。红色这个标签的意思呢，就是说我们能够把这个商品去做一个标注，像我现在标注红色，红色对我来说呢就是主要的一个商品，大家可以点一下，点一下这个红色就不见了。那如果再点一下呢，大家可以看到你可以设定呢不同的颜色。那当然这个就根据自己的喜好，像我自己红色我就设定主流商品，那蓝色呢我可能就会设定次要的商品，那其他颜色我可能就会设定外汇或者是期货或者是经济的一些数据，我可能就会设定其他的颜色。OK， 那这个就是根据大家自己的喜好去做一个使用的。好，那点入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呢，有非常多的红标签、蓝色清单，这就是呢，我们在做商品标记的一个清单。例如说，我点了红色，大家就可以发现，我们的红色清单呢就是这么多，有非常多的商品，不管是加密货币，或者是外汇，或者是台指期，黄金，这些都会在上面。那如果呢，你切蓝色清单呢，就会有其他，所以这个就是根据个人自己的喜好，你可以去做清单的一个分类。好，那我们点回来我们上课用的这个清单。好，那右边这个加字号呢，就是增加商品内容的一个代码。好，我们点入，大家可以看到商品非常的多不管是股票、基金、期货、外汇、加密货币、各国的指数，还有债券，还有经济的一些数据我们可以稍微点一下，让大家看一下。有特斯拉Apple、台积电。基金呢有一些这个指数型的，甚至像台湾的元大50都有。期货那当然不用说，台指期纳斯达克、小道琼。外汇那就非常多啦，美元对上台币，美元对上日币，欧元对上美元。加密货币就是我们常见的一些比特币、ETH， 还有一些它的这个合约的商品。指数型也非常的多大家可以一直往下滑，各国几乎都有。债券，还有我们的一些经济数据的一些指标所以 TradingView 它的商品非常的多。好，那我们一般呢做加密货币呢，我们例如说找 ETH， 那我们就打一下 ETH。好 ，ETH 呢就会有这样子的一个显示ETH 对上 USD， 那一般我们在交易所上面呢就是 USDT， 大家可以打一下 USDT。好 ，USDT 跳出来以后大家可以看到非常多的 ETH 对上 USDT 的这个商品。那右边就是它的一个交易所。那很多人就会问这么多交易所，我到底要选择哪一间？一般来说，我们都会选择币安大家可以看到 Binance 币安，我们就会按一个加。当你按了加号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呢，你的右上角的已经出现了 ETH USDT。当然，你可以往下滑去找到 Bitget 交易所的 ETH USDT， 我们也可以做一个加入。好，那你就会发现呢，其实各个交易所它的价格都会不太一样。币安的 ETH 是 1639.63， Bitget 交易所的 ETH 是 1639.80， 稍微有一点点不一样。那这个是非常合理的因为各个交易所它有时候撮合交易的这个数据不太一样。那基本上呢，除非你去做一些小币，或者做一些不是主流的一个商品，它的价差会非常大。大家一定要去选择你在哪一间交易所使用的商品去做技术分析不然价差太大呢，可能你在分析上面呢就会有一些差距，这个是大家要特别注意的。那基本上呢，主流币它的这个价差不会到很大，所以基本上就是 0.0 几这样子的一个微小的差距所以这些主流商品基本上你选择币安、选择 Bitget， 只要你选择前10大都不会有太多的问题。那我们来看一下快讯功能。快讯功能的意思呢，就是说在什么时候你需要它做一个提醒给你。好，我们点开快讯，大家可以看一下，针对比特币 USDT 建立快讯，你可以选择你的商品、
选择一些条件，例如说，当今天比特币，例如说我可以在这边设定28000，它就会响，就会像闹钟一样呢，提醒你说，这个比特币的价格已经突破了28000了。好，那你当然可以设定一次，例如说它突破了一次，就提醒你一次。如果你需要它每次突破，每次到达这个价位的时候都提醒你一次，那你可以点每次。那一般来说，我们都会提醒一次，因为每次有时候在这个上下波动比较大的时候，它会一直响，就会很吵。那到期了就是什么时候呢？这个提醒就关掉。你在这边也可以打，就是比如说提醒功能，你可以打一些文字，那你就按一个 create。OK， 那你就会在这个图表上面呢看到一个箭头，有没有？大家有看到这个提醒功能吗？在比特币 USDT 上穿28000的时候会做一个提醒。那这个是在我们这个页面上面，币安交易所比特币对 USDT。好，那这个是提醒功能。那右边呢还有一些数据窗口，那其实这数据窗口我是很少做使用，因为基本上你可以在这边都可以看到，所以一般我不会点开。那热门榜呢，它原始的设置呢就是台股，大家可以看到台股的一些数据，涨幅榜、跌幅榜。所以如果你有在做台股交易的，其实这个也是蛮方便。例如说我们来看一下元刚，点入大家就可以知道，这个元刚呢今天是一个涨停板。好，那这个是关于台股的。那接下来呢是全球财经的一个日历，它会告诉你呢，什么时候呢可能要发表一些数据呢？那一般来说呢，有几个比较重要的数据，对于加密货币来说，例如说 CPI， 还有非农指数，这有非常多的经济数据的一个提醒，让你知道说10月4号就会有美国 ISM 的一个 PMI 的指标会公布。那基本上这些数据指标公布的时候呢，价格都有相当大的一个波动。那你可以选择进场，也可以选择呢离场，避免说在这种大型波动下呢，你可能会有一些亏损。好，那这个是你的想法啊。如果你对于自己的交易有一些想法，你也可以去做使用。那一般来说，我们很多时候不会在上面去发表太多自己的看法。好，那这个呢就是聊天室啦，就像我们刚才讲，有的人会在上面去发表他对于现在的走势的一个看法，那当然你可以在上面跟大家聊天。那如果你自己觉得你也想要在上面做分享，我认为也是非常好的一件事情。那它有一些群组，加密货币的、外汇的、股票指数的，还有甚至说你遇到一些设定上的问题，你也可以呢在这个聊天室去做一个询问。但是呢，一般来说呢，这个回复率非常的低啦。所以基本上我们也很少做一个使用。但是你在看盘无聊的时候呢，也可以开启这个，然后来跟网上的人呢来聊聊天。好，这个是呢想法的一个串流。这个基本上呢就是有一些 KOL 有一些名人他对于一些技术分析或者一些经济数据，他发表他自己的看法，你也可以来上面去观看。那这个呢，你可以看一下 FXCM， 这个是一个外汇的交易平台呢，它分享一些影片内容，那基本上我们也很少看了，因为它其实发的是非常少的。最终呢，就是这一个，如果你有关注一些平台上的作者，他如果有发出一些内容，他就会通知你说，他对于比特币或者是其他商品的一些看法。好，那右边呢就是商品的资讯类的内容，来介绍给大家。那在我们的其他单元呢，我们开始会来讲左侧的绘制工具，还有上述的时间周期、技术指标的导入，还有 K 线重播的一个工具的详细介绍。